大家好，我是清华大学动力机械工程学系洪建中教授。本团队是跨领域团队，那具有机电、纹流体、化工、生物的人才，正执行科技部的创新医疗计划，与合作多年的长庚医院肾脏、麻醉、泌尿科的医师群，针对急性肾损伤开发具精准、便利、快速之早期急性肾损伤现场快速检测系统。加护病房的病人如果发生急性肾损伤，其实它已经造成了多重器官衰竭，因为除了肾脏，还有其他的器官也都变不好了。如果有这种新的装置，我们可以提早两天获知病人处于急性肾损伤的状态，我们也可以避免肾脏进一步的受伤害，而且可以把病人分成三群。第一群是不必透析的病人，就不要洗肾；第二群是应该透析的病人，就及早洗肾；第三群是病人很严重或者年纪很大，可能要考虑安宁缓和治疗。本技术除了运用于早期急性肾损伤的现场检测系统，更可进一步用于麻醉药的检测、抗生素的检测以及细菌的及时检测。我们把血液的全处理整合在纹流体镜片上，大幅提升检测的灵敏度，缩短检测时间。在短短的十分钟内，我们就可以获得结果，相较传统的检测提早了48小时，来满足第一线医护人员的需求。那本团队拥有多国的专利，那相关的纹流体技术也获得2次的国家新创奖。那我接着会努力的把这个 FDA 跟 TFDA 法规认证，还有商品化，朝这个目标前进。这是未来加护病房病人的福音。